让我修了3月的爹，今天终于可以给他请出去了啊！就是一过坎，咣咣，一过隧道啊，感觉嗡鸣时候很难受，就这现象。你那车过这种隧道的时候，过这种棱的时候，你看是不是有咣咣？是不是有这个问题？这个故障已经被二哥攻破了啊，保证给你解决。来，再试一下过这种坎啊，巨牛逼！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就这故障啊！新车5代揽胜就没有一台车没有的。如果有人不信，你可以试一下，2万多公里的车全有，几千公里的新车全有这个问题。如果你的车也有这个问题，接受不了，过来找二哥啊，保证给你解决。就这现象啊，只不过有的人能接受，有的人接受不了。但是这个客户就属于那种接受不了那个类型的，所以说客户给我了3个月的时间了，让我解决这个问题。现在已经攻破了，功夫啊还是不负有心人的。如果你的车也接受不了这个问题，过来找二哥，保证给你解决。当天来，当天让你回去，专修路虎，专治路虎的各种疑难杂症。